好。这是双层画，里面是明朝画家王元祁真迹，市价不低于90万。这是王元祁真迹，真的不能再真了。我叫方明，意外获得了一双鉴宝神通，能看到每一件物件的真假、成本、年代、估价等信息。我要利用鉴宝神通赚大钱。哎，这古玩街全是假货。哎，有钱嘛你就碰，我这扳指可是宋朝文物，卖48万呢。一个成本1.3元的小厂残次品，居然敢卖48万！哎，古玩市场还真是假货泛滥啊。不过所有东西都在我这双眼睛下无所遁形。放下，快放下！一件假货谁稀罕？哎，这不是我曾经的老板赵婉晴吗？哎，姑娘，你又被骗了，这是赝品，最多呀也就值3000。又买到假货了。不过画这一块我也拿不准，等一会儿古玩大亨昌爷会过来，你要是不放心的话，就等一会儿让昌爷再给你看看。好。这是双层画，里面是明朝画家王元祁真迹，市价不低于90万。这是王元祁真迹，真的不能再真了。方明，你还会看鉴宝呢？哎呦，他会鉴什么宝？我的古董扳指他都敢说是工艺品。哎呀，赵大小姐，你可别信他，他根本就不懂什么鉴宝。哎，你说这幅画是真的，你敢买吗？方明，你刚刚说的是真的吗？那这幅画1万块卖给你，你买不买？我是真心想买，但是我现在身上只有几百块。不想买就算了，何必找这种借口？爱信不信。嘿，昌爷来了，您可是古玩界的鉴宝专家。正好，这位是京都赵家的千金赵婉晴，刚花了几万块买了幅赝品。画呢？拿出来我瞧瞧。奇了，这画的纸张、笔意还有墨色，这根本就不是赝品呐！赶快拿个打火机，我要验上一验。哎，来来，哎呦，光下透影，这竟然是明代大家王元祁的真迹啊！哎呀，这个是双层画啊！我拿我的职业生涯做担保，这幅画的市场售价呀，在90万以上呢。真的是真迹，方明说的都是真的，是我误会他了。不行，我得去找方明。我要去哪儿搞点本钱呢？方明，等等我。那个，我没想到你真的会鉴宝，刚刚是我错怪你了。不必。等一下，我有一件事情想要麻烦你一下。我爷爷马上就要参加鉴宝会了，想请你帮我买块好玉，预算90万。不是，90万你就想买好玉？赵总，你在跟我开玩笑吧？我手里零花钱就剩这么多了，这样只要你能在90万内买到玉，剩下的钱都是你的。也不是不行，但90万我还得赚差价的话，得赌10，你确定？赌10？正好没本钱捡漏，我白手起家的第一笔资金便从这赌10开始。哎，方明，你不是说要帮我赌10买好玉吗？你不挑挑吗？劣质璞玉，染色冒充，零价值。这些都是垃圾，没什么好挑的，走吧。哎，你确定不看就说这些石头垃圾？那万一要是错过了好玉怎么办？哎，小伙子，年纪轻轻口气不小，你看都不看，怎么知道我店里的都是垃圾？你今天敢不敢说出个所以然来？我没有证据，也不需要向你证明什么。我们走吧。站住！你们这是在砸我的场子！这块是我新得的宝石，白玉质地，色泽纯净。你再看看，你还敢说这块原石也是垃圾吗？哎，方明，这个原石好像真不错啊。外壳染色，内部为烈玉渣，价值不足300元。这就是垃圾。嗯，不要，走了。哎，你别走！
你这个黄脸小儿，你瞎说什么？你质疑我的眼光，还砸我的招牌，你不能走！我再说一次，这个就是块垃圾，送我都不要。你竟敢骂我挑的原石是垃圾！我可是赌石界的赌石大师顾青云，你是在质疑我的能力吗？您就是上月开出3000万原石的古大师。要不是你们污蔑我的摊位没好东西，这块原石我怎么能让你们看？既然你说我的石头是垃圾，你敢不敢赌一赌？我现在就把这个原石切开，如果是废料，我给你10万。如果开出好玉，你就必须按照市场2倍的价格买下这块玉。方明，他可是古大师，不会看走眼的。如果赌输了，我们可就亏大了。他给你的这块原石，顶部开窗，从那里看去，内含极细断裂，切开必定是块废石。赌石这东西吧，运气占5成，眼力3成，手法2成。小姑娘，你是要听一个吃软饭的废物，还是听我这个赌石界的老江湖？经验从不是忽悠人的遮羞布。既然你想赌，那就切。方明，这石头万一开出好玉，我们可是要赔很多钱的。你确定要切啊？切。行吧，这一次我信你。输了，我陪你一起承担。切了。哎，这是块劣玉废料，完全没价值啊！还真是一块废石。方明，真被你说中了，我们赌石竟然赢了赌石大师古青云啊！古大师竟然都翻车了，那年轻人眼光真准啊！方明，你真是太厉害了！我决定了，今天你说怎么赌，我都听你的。古大师，你还有什么好说的？你10万块我这就转给你。赌石这行从来不是比谁嗓门大，是看眼力。行了，我们走。赵小姐，就这块原石，买下来。啊？你确定？可这石头表面好像被狗啃过一样，真能赌出来好料？对，这是一块能让人翻身的宝贝。哎呦喂，这小兄弟的眼光真特别呀！我倒真想学2招，可惜就是脑子不太好使。哼，婉晴，这是你在哪儿找的极品啊？他会赌石吧？可别叫这小白脸给骗了。陈上说的对呀，这位兄弟不是说笑吧？裂痕多的像蜘蛛网，还宝贝，一看就是门外汉，怕不是冲人家女孩子的钱来的。够了，陈少，你不懂赌石我不怪你，但你不能这么说方明，我相信他的眼光。老板，这块石头多少钱？我买了。这块原石价值90万。什么？就他要90万？90万，物超所值。切开它就是价值几百万的羊脂玉。买了吧？好。一块边角废石，还想开出羊脂玉啊？你想笑死我呀！啊！陈少，你给我闭嘴！老板，这块石头我要了，给我切了它。好。等一下，小白脸儿，你敢不敢和我打个赌？如果这石头要是真能开出羊脂玉，这90万我掏了。那他要是开不出来呢？你就当众给我磕3个响头，每磕一下喊一句“陈爷眼光真好”。然后呢，你以后离婉清远点，敢不敢？可以啊。哎，切，我倒要看看是方明厉害，还是你们这些自诩行家的人眼瞎。哇，真是不错啊！从来没见过这么好的玉啊！真不错啊，这个。这通透度，这润泽感，是极品中的极品羊脂玉啊！我赌石20年，头一次亲眼见到这种料。方明，你真的太厉害了，竟然真的开出了羊脂玉。陈少爷，这个结果您还满意吗？姓方的，这次算你运气好，咱们走着瞧。赌石无眼，但做人得有底线。陈少爷，你是不是忘了点什么呀？愿赌服输，这90万我掏了，
给。方明，你别得意的太早，下次你可就没那么好命了。哎，算了，走吧。小哥，这玉我出700万收，卖不卖？据我所知，这种上好的羊脂玉，在拍卖会得卖1000万，所以这玉我们不卖。走吧。走。真是太好了，有了这块玉，一定能在鉴宝会上给爷爷长脸。方明，谢谢你，按照约定，我会付你500万。不过我现在手里没那么多钱，能不能等我回去问爷爷要啊？放心，你家可是上京赵家，我还能担心你跑了不成？谢谢你信我。不过刚才那90万是你打赌赢的，我先转给你，你先帮我拿一下。来。支付宝到账90万元，人生逆转的感觉比赌10还要爽。嘿，你个老不死的，不交保护费就在这摆摊儿，不想活了呀？方明，你快看，他们居然欺负一个老人，真是太过分了！求求你们行行好吧，我的老伴现在重病在床，我需要买书凑钱看病啊！你还敢顶嘴？我打死你！滚！哪里来的不长眼的？不想活了是吧？你们欺负一个老人就不嫌丢脸吗？哟，这小妞不错呀，大哥啊，放人可以啊，但是你今天晚上要陪我们哥3个，嘿嘿。3秒之内给我滚！3、2。这枚令牌是京城赵家的执法令，能调动地方安保力量。老爷子对他这孙女儿还真是疼爱啊！这对不起，我不管。你没事吧？来。谢谢，你们是好人啊！老人家，您来赌市场做什么？我家老太婆生病住院，等着救命钱，我就想卖书。哎，这书看起来不像反物啊！变气神眼，这为什么？老人家，给我看看，我的变气神眼居然无法鉴定这本古书，而且这本古书给我的感觉，竟然和让我觉醒鉴宝神眼的家传玉佩有点相似。莫非这本古书也是件宝器？方明。你怎么了？我判断不了这本书的来历啊！连你都看不出来，真的假的？这书是我妻子的嫁妆，这本可是她的传家宝，一直被我们精心保管着。若不是为了救她的命，我哪会卖呀？那这书你要多少钱卖啊？6万，我连家里的房子都卖了，可我老伴的手术费就差6万。我的玉佩让我得到变气神眼的能力，若这本古书也跟我的玉佩是一个级别的宝器，那我一定要得到它。老人家，我给您20万，这书我要了。老人家术后还需要吃点好的，补补身体。小伙子，谢谢你，你可真是大善人呐！你等我一下。好。这书连我的神眼都看不透，就算不是宝器，也定然不是凡品。哼，才20万，值了。没想到这方明不但有才华，还这么有爱心，好帅！方明，好像有人在找你。老公，我可算是找到你了。我爸说叫你回去啊。行，赵小姐，我还有事，就先回去了。好吧，改天有空请你们吃饭。哼，你还有脸回来？跪下！我为何要跪？我们都听说了，你这个赘婿不但和小三儿私会，还赌石开出了一个价值1000万的羊脂玉，对不对？妈，不是这样的。姐，你别插嘴，这都是我朋友亲眼看到的。姐夫，羊脂玉不能留在你手上，你入赘我们家，你的所有一切都属于我们刘家。你要是敢私吞宝玉，我就让我姐跟你离婚。离婚？方明，我是你妈，你要是真喜欢我女儿，就应该把羊脂玉交给我来保管。交给你？你也配？啊！你反了你了！妈，你是不是忘了，你只是我们刘家的赘婿？妈，气死我了！妈，你在干什么？不能这样。姐，妈这是为了教育姐夫，你别插手。这几下我受了，
但从今天开始，我不是你们刘家的赘婿，我跟你们刘家恩断义绝。老公不要！妈，你们这样对方明，我爸爸回来后会生气的。这次就先饶了你，但你别想混得过去。不交出杨之玉，你就滚出我们刘家！哼，刘家我不稀罕。这就是我的房间，阴暗、潮湿。我在刘家从来没得到过尊重。老公，我不知道他们会那样子对你，我给你准备了药，我帮你擦擦吧。不用了，刘小姐，你出去吧。其实你根本也不喜欢我，对吧？只不过父命难违，又何必惺惺作态？对不起。不用说对不起，你先出去吧。给。同婚3年，他与我不曾有夫妻之事，甚至根本就不住在一个房间。我真是太天真了，竟还对刘家抱有一丝期许。不过明天我就会找你父亲和刘雨嫣提出离婚，从此与你们刘家一刀两断。真疼啊！差点忘了这本古书，连我的变气神眼也无法看穿，可惜了。算了，明天再想吧。我去，奇猛了！我床边怎么有个女人，还是个穿着古装的女人？你是谁啊？奴家苏青儿，乃天书之书灵，见过主人。主人不喜欢青儿的衣服吗？那青儿换一身。不是，等一下，你还会变身呀？你说你是书灵，哪个破书里出来的呀？正是。不过主人，这可不是什么破书啊，这是传说中的天书。主人以鲜血激活我之残印，唤醒了我。从今以后，奴家便属于主人啦。不是，你等等，你还是别叫我主人了，我感觉怪怪的。我看你这小女孩的模样，以后就叫我哥哥吧。可是按照书灵之约，奴家该以主人尊称。哎呀，你别给我整那些什么主人、奴家什么的，太奇怪了。就这么定了，你以后就叫我哥哥吧。是哥哥。方明，我父亲回来了。好，你等我一下，我马上出来。你赶紧躲起来，躲你破书去。可是哥哥，书已经没了。啊，行，快，那边啊，对。方明，我爹他回来了，要见你。他谁啊？他是哥哥，他又是谁？哥哥，对，她是我失散多年的表妹。哎，你也知道，
自从爷爷死了之后，我的家人就没有指望找到了。我也是找了好久，找了几年才找到他。唉，原来是这样。你们兄妹真的是太惨了。哎，不过你放心，爹回来了一定会给你主持公道的。对了，你伤好没有？哦，我的伤已经好了啊，是吧？这样就好了，竟然一点伤痕都没有了。好了吧？哥哥，是青儿给你治的。你也没跟我说你会医术啊。天书记载了我道医术，青儿是天书说灵，天书有的我都会。不过为了给哥哥治疗，可消耗了青儿好多能量呢。哥哥，青儿饿了。青儿，饿了就去吃饭，爹回来了，等不及了，赶紧走吧。不愧是你的表妹，一样的没有教养。你够了！今天我叫大家过来，不是来吵架的。之前的事情我都听说了，能够靠一手赌石威震古大师，又开出1000万级极品阳之玉，方明这孩子果然不一般。从今天起，咱家的古玩生意由方明全权负责。任何人不得干涉。爸，他就是一个赘婿，你是不是疯了？你闭嘴！他又不姓刘，把聚宝斋交给他，不太合适吧？你姓刘，我们刘家对你有恩，不要辜负我的信任。好，没什么事儿，我们就先走了。别！再敢动你的歪脑筋，别怪我翻脸不认儿子。方明，他竟敢接受我刘家的产业，我定要让他生不如死！哼，这不是那个吃软饭的废物吗？你们来干什么？方明，这聚宝斋向来是我刘家的地盘，你不过是个外人，有什么资格在这儿？够了，爸早上已经说了，聚宝斋交由方明打理。你们若再这样，我就直接告诉父亲。雨嫣，你可是我的亲生女儿，天傲也是你的亲弟弟，怎么能胳膊肘往外拐？你们真以为我真的很想待在这个聚宝斋吗？要不是当初刘老爷子在，我早就走了。哼，想要我走也可以，你们只要立个字据，证明我是被你们逼走的。好，既然如此，小爷我这就给你立个字据。走。方明，你就这样放弃了吗？这是爸爸亲手交给你的东西啊！大小姐，这聚宝斋对你们来说是香饽饽，但对我来说只是一个负担。方明，可算找到你了。找我？找我干什么？李叔，这是先前答应你的500万，昨天真是太谢谢你了。你也太客气了。其实我还有一件事，只有你能帮我。上车吧，我带你去个地方。好。方明，所以你要离开，是因为找到别的女人，不喜欢我了是吗？刘小姐，我们从来都没有夫妻之实，又何来喜欢一说呢？方明，咱们才分开1天的功夫，你又从哪找来的这么漂亮的妹子？青儿是哥哥的妹妹。妹妹？说来话长，不过她确实是我失散多年的表妹。原来是妹妹啊，小姑娘真可爱。对了，婉清，这一次找我有什么事儿啊？我爷爷要参加一场鉴宝会，想请你出手帮忙，酬劳200万。果然是让我帮你鉴宝，刘家都嫌我无能，就不怕我害了你？求求你了，就你能帮我了。好吧，那我就再帮你一次。
你带这个干什么？不想让别人认出我。没想到我们方大师还挺低调的。爷爷，爷爷，婉晴，他是谁啊？爷爷，这位呢，就是我跟你说的超厉害的鉴宝师。天人兄，你孙女敢带个戴面具的小子来班门弄斧，胆儿真肥呀！不会把你赔的倾家荡产吧？这孩子行不行，我不管，但婉晴这份孝心我领了。你有意见吗？嗨，婉晴带来的人连脸都不敢露，怕是被我们看出什么底细。小伙子不会是想讨好美人吧？天人兄，你不会靠着小伙子来给你撑场面吧？行不行？一试便知。啊！我相信方明的眼光，一会儿你们全都笑不出来。那就让他试试，记住，谨慎开口。老爷子放心，我自有分寸。请随我来。走吧。这边请。我这件入手300万，现在市场价已经涨到600万。若你看得准，原价卖你。清朝仿品，纹饰缭乱，开制不正，用色太艳气，一文不值的赝品。那我这件呢？我从拍卖会请的，价值500万。啊！雕工粗糙，光泽浮亮，一看就知道是近代化学仿古制造，破烂玩意儿。讲话有理有据的，难道他真是大师？那我这个呢？总不会也是假的吧？3件同朝代仿品，还都是民国工坊流出的批量赝品。哎，你们几个是不是都商量好了呀？赵兄，你是不是存心找个人来糊弄我们？咱们鉴宝大会举办了这么多期，哪有全是假货的道理？你确定全是假货？若我说的是假的，我全部赔。但是要是真的，你又该怎么处理？老高，他说的是真的吗？怎么都不说话了？哎，高爷爷，您这是去哪儿啊？倒茶还是避风头啊？没意思，这次鉴宝会我不参加了。哎，小伙子真有本事，年纪轻轻，厉害厉害！若你愿意，我们高家永远欢迎你。来来来，谢谢高老师。走吧。爷爷，今天可真解气。他们3个早就想坑你，今天终于翻车了。能一眼识破3件假货，少说也是老行尊的本事。但是这家伙的声音和形态看着都这么年轻，是不可多得的奇才呀。婉晴，你这朋友我喜欢，怎么没早点介绍给我呀？赵老过誉了，我不过是小辈，不值一提。婉晴，有件事儿我得请你帮忙。不会是嫌钱少吧？嫌少我还可以再加。不是钱的问题，我只求你别告诉任何人我的身份，包括你爷爷，可以吗？为什么？你有这般才华，一定会震惊整个省城。哎呀，你也看到了，今天这种场合，表面上是在比鉴宝，实际是家族决裂。我不想被卷进去，匹夫无罪，怀璧其罪。在我真正强大之前，还是不能过于声张啊。你要是不愿意答应我，我们还是别再来往了。别，风明，我答应你。行，那今天这件事情我们就先走了。好，告辞。哎，拜拜。婉晴，那位小先生就这么走了？他还有事。嗨，怎么这么匆忙啊？怎么也得留下来吃顿饭呀？你们会不会吵架了？是不是你给钱少了？我给了他200万。啊，才200万呢？今天呢，他至少给爷爷省了2000万呢。婉晴，刚才我看到你俩窃窃私语，他是不是对你有意思呀？这小子有本事，要是能到咱赵家做女婿，那不美哉？爷爷，你说什么？哎呀，
我的宝贝孙女还害羞了。哈哈哈哈。方先生你好，我是赵婉清小姐安排的管家赵国海，今后负责您的生活事务。管家？什么意思？您的事小姐都知道了。你和表妹被刘家赶出来，肯定生活不便，特地安排我送了一套别墅，并负责你们今后的事务。哇，婉清姐姐太好了！张叔叔，你以后是我们的管家了。你会做饭吗？青儿小姐放心，我年轻时可是5星级厨师，定不会亏待你。他人还挺不错的嘛。方明啊，你真的要离开武区那里吗？刘小姐，这是什么意思？要管我？不是，今天多谢你救了我，留下来好不好？父亲已经接纳你了，母亲那边我会去求他的。留下来？是在你家当你的宠物，被你照顾，还是在你家当牛做马，任劳任怨？你家对我从来都是有利可图，现在这层关系两清了。可是我想你留下来，好不好？方明，我发现我真的好像有点喜欢你了。留下来？那么我想请问一下刘小姐，你是愿意为了我跟你的母亲决裂，还是愿意为我扇你那嘴臭的弟弟？我们走。方明，你们来啦！哇，这也太大了吧！这么高的马，还有天使，我感觉我可以在这儿住一辈子。方明哥哥，这比电视剧里的城堡还要漂亮。婉清姐姐，你到底什么人啊？你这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你不是活了1000年的古稀疏灵吗？那人家在书里只学了法术，哪见过这些啊？青儿妹妹真可爱。你们舟车劳顿都饿了吧？咱们开饭。好。哇，方明哥哥，我是不是在做梦啊？这些都是赵叔准备的。当然了，婉清小姐可是交代过，一定要让您和苏青儿小姐吃好住好。那我以后每天都可以吃这个吗？自然，厨房已备好10日的菜单，每日不重样。赵婉晴小姐准备的这么充分，应该不是吃顿饭这么简单吧？答对了，吃完饭我带你去个有趣的地方。哈，果然啊。给你介绍个正经工作，文物修复员。我擅长鉴定，但修复文物好像不是这一块领域的。那试试不就知道了。啊，面具我都给你准备好了，放心，这一次呢只是试个手，要是再不合适就算了。赵小姐，方先生，院长已经在修复室恭候多时了，里面请。于老啊，你来了。这位就是你说的那个神秘高手，脸都不敢露啊！他真的能修复国宝级文物？白玉转心佛像，确实罕见。不过他缺了半座莲台，完整形制应该为双台转心结构。你怎么知道他还有第2座莲台？这是清乾隆御制佛像，分内外双转，若缺了一台，那就不完整。于老，这下您信了吧？太好了，先生，您是否愿意出手修复？我们定将全力配合，到手给您200万。修复这座佛像确实不难，不过您愿意相信我，我可以尝试。既然接了，那就要做好。我有几个条件：单独的修复空间，谢绝打扰，工具与材料需备齐，还有我需要大量的金水。金水？纯金佛像修复
需要金铂金粉融合工艺，还有玉雕修复胶、微雕器具等。你是小小年纪竟如此懂行，不简单呐！老先生您好，我叫青儿，是方明哥哥的助理，他教我好多呢。好啊，了不起啊！能有这样的助手，方先生的实力更是不容小觑啊！哈哈，我秦州能有您这样的大师，老夫今天算是开了眼界了。哈哈哈哈。我就说嘛，我的这位朋友可不是普通人。先生放心，我立即为您准备修复环境，等一切就绪，让赵小姐通知您。哈哈。那好，那你们先准备，我们走。年纪轻轻，眼力惊人呐，这才是真正的国宝级人才啊！方明，我这给你介绍的可是高薪职业，你是不是得感谢我点什么？哥哥，真要感谢，不如你把自己送给婉倩姐姐好了。算了吧，我怕你这哥哥心里有疙瘩，说我处心积虑。嗨，你们俩。不过刚才听院长说了，这活儿确实辛苦，只有在要修复重大文物时我来就行。报酬还不错，是要好好感谢一下你。今晚上我请你们两个去吃饭。好，吃大餐了。走。点这么多贵的餐，太破费了吧？没关系，总不能让赵小姐自己吃都是豪华料理，跟了我以后就吃平民菜了吧？我不是那个意思。婉晴，好巧啊！宋麒麟，怎么是你？怎么，咱们以前感情那么好，提上裤子就不认人了？你别胡说八道！婉晴，咱们好歹也算半年夫妻了吧？干嘛这么老？闭嘴！咱们两个没有任何的关系，你再敢骚扰我，小心我曝光你所有的丑事。你身边这个男的，是怕他知道你的过去？我可不介意帮你讲一讲。滚！再出现，小心我让你吃牢饭！哼，赵婉晴，你给老子等着！赵小姐，您没事吧？不用你管。好的。婉清姐姐，那人是谁啊？宋麒麟，宋家少爷，以前家族联姻差点被骗婚，幸亏及时识破他的本性。那他会不会报复你？我不怕他找我麻烦，我怕他拿你们出气。姐姐你放心，他要是再敢来找茬，我就帮你踹飞他。傻丫头，你哪是他的对手？你有这份心，姐姐就很开心了。宋少爷，谁惹您了？您一句话，兄弟们立刻替您出头。没什么，也就是被人打了一下。什么？谁这么大狗胆，敢打我们宋少爷？算了，对面是赵婉晴，赵家的人，我动不了他。赵家又如何？宋少，您出钱养着我们，我们也不是白吃白喝。他敢这么对您，我们不能说看不见。是啊，我们几个在秦州混的，可不是摆设呀。宋少，我们哥儿几个在秦州也不是吃素的。您一句话，立马让他吃点教训。既然你们情谊这么到位，来，就不用客气了。好，这招好啊！宋少放心，今晚我就安排。赵婉晴，你一而再再而三的不给我脸，而且你当众羞辱我，这口气我咽不下。来，哎，好吃。你不是初灵吗？怎么吃这么多？青儿，
你要觉得好吃的话，都说给赵管家，让他晚上做给你们吃。好。对了，这段时间你们千万要小心，尤其是那个宋祁连，什么下作的事都干得出来。我今天当众扇他，他绝不会咽下这口气。我怕他会在你们身上下手。记住，不论出什么事，一定第一时间联系我。哼，要是那种人再敢来找茬，我第一个不放过他。好啊，那我可就指望你保护我了。不过目前我们一会儿先干正事，就是去盘下一间店铺，开古董店。可是方明哥哥，我们不是已经有很多小钱了吗？为什么还要开店赚钱啊？可是谁又会嫌钱多呢？而且只有开上古董店，才能完成我爷爷的遗愿，重铸我方家。哎，方明哥哥，这地方真热闹。先别急，找家合适的店铺最重要。方明，你个废物，这需在这里干嘛？真是晦气。这家店不错，转让价多少？就你？听说你刚被刘家赶出来了，有钱没？没钱别在我这里耽误时间。你这家店铺虽然不大，但布局还不错，你出价吧。一口价300万，店内所有古玩全包，没钱就走。200万，我收了。你别欺人太甚。杨老板，你可得想好，现在古董生意不景气，而且我听说聚宝斋新任当家刘天傲在接手聚宝斋后，就终止了与你们这些小店铺的合作。200万已经是看在我们过去合作的份上，本来想帮你一把，不愿意就算了。不愿意就算了。他说的不错，先前几个来问价的，只能接受100多万。哎，且慢，成交。来，现在就跟你签合同。我的店就开在这个街，聚宝斋的名头也是时候该让位了。拿。方明，我承认我刚才跟你说话声音太大，但是真的是太感谢你了，救了我一命啊！先不说这些，快拿着钱救急吧。好。好了，现在店铺有了，我得给赵婉琴打个电话。方明哥哥，还说不是喜欢婉晴姐？什么跟什么呀？像咱们这种小店铺，不但要寻找古董，更重要的是要找一个好的下家。赵氏集团作为古玩界的大家，对接的都是京城上层，与他们合作再合适不过了。我手机呢？方明，你的手机落在家里了。刘雨嫣，你怎么在这儿？你手机落下了，刚好我又恰好在街上看见你，所以……谢了，我们走。等等。我其实想说，谢谢你救了我。不用谢我，你应该感谢青儿。要不是他碰巧听到了曾小璐他们的计划，我也不会及时的赶到现场。方明，不如你们和我一起回家吧。爸说了，那家店铺必须由你接手，刘家大门也会为你永远敞开。用不着，我们现在有地方住，也有饭吃，而且聚宝斋不过比我这小店稍微大了一点而已，我也不是非接手不可。而且我早就说过，我和你们刘家已经断了，刘家也不值得我再回头。刘小姐要是没什么事的话，就先回去吧。本店今日休整，明日再正式开张。喂，婉琴，我已经找到店。方明，快救救我！
个臭女人的男人吧？你是谁？今晚10点，白马酒店888号房间，带100万现金来，不然就给他收尸吧。快走！这是故意设的套，绑架了赵氏集团的总裁，不打电话给赵老爷子要大钱，却只问我要100万，这明显是冲我来的。没事，方明哥哥，无论他们来多少人，我都能把他们干翻。哼！杨航，这么粗鲁，带钱了吗？钱就在这儿，人呢？啊？哼，没见到赵婉晴，我是不会交钱的。小子，乖乖给我把钱交出来！一手交钱，一手交人。敬酒不吃吃罚酒。这小子给脸不要脸！兄弟们，给我上！欺负我方明哥哥，找死！哎呀！就你们这三脚猫功夫，还不够我练手的呢！好啊，敬酒不吃吃罚酒，我改变主意了，我现在就办了你女人，让你隔着电话听她的喘息声。青儿，对面9楼半只窗帘的房间，快去！明白。你是人还是鬼？这么多路你不选，偏偏选了一条死路。喂，赵爷爷，你孙女儿刚刚被绑架了，现在被我救了出来。我们在白马酒店888号房，麻烦您派人赶紧过来处理一下。方明，我真的以为这一次躲不过去了。没事。对了，你们是怎么找到我的？我自己都不知道在哪儿。是你的电话暴露了你的位置。电话？对，他们打电话来勒索时，虽然没开摄像头，但是声音很清晰。你应该自己没注意到。对面那栋写字楼能够很清楚地看到这边，而且整栋酒店只有这间房间拉着窗帘，最为可疑。所以我敢断定，我进来的时候打电话，他们肯定靠近窗口来监视我，所以我赌应该就是这里。哎呀，全部带走，依法处置。乖孙女儿，你没啥事儿吧？爷爷，我没事儿，是方明救了我。哦，小伙子，真是太谢谢你了。这个姑娘怎么看着这么面熟啊？你是不是？爷爷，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上一次鉴宝会上帮我们鉴宝的那个人，就是方明。啊？你说，他就是那个大师？我还以为是个几十岁的中年人呢，没想到这么年轻啊！爷爷，我这么年轻，不也当上了咱们赵氏总裁吗？况且他还是我大学同学呢。小伙子，没事啊，多带我孙女出去玩玩。她一早接手集团，需要放松，所有费用我都报销。爷爷，其实啊，我还真有一件事情想请您帮忙。哦，小芳，有什么打算尽管说。我准备在古玩城开家古玩店，专营高端服务、修复以及文物买卖。我刚盘下一家店，想跟赵氏集团合作。合作？赵家藏品世代繁多，我颇有意愿。我希望未来能跟贵府有一些器物上的交流，希望贵府能够委托我进行一些文物修复以及买卖。好一个年轻人呐，有胆有识。哎，赵家这些年确实藏品很多，要是交给你这样懂行又靠谱的年轻人来管理一部分，也是我赵家的福气啊。从今天开始，赵家对你的店铺全力支持。
老板，我这有东西，你收了绝对不吃亏。方明哥哥，这可是咱们第一位客人。哦，我看看。金嵌宝石葫芦瓶，唐朝珍品，市场价起码1000万。成色不错，倒是可以买回家当摆件。老板，你真懂行。那您看这个数如何？400万，这人看起来憨，没想到还是个懂行的主啊。400万也行，我收下后通过赵家拍卖，利润至少翻2倍。您要是为难，您给我3万5也行。这一行讲的是眼力，也是命运。懂行的吃肉，不懂行的连骨头都看不清。既然你不懂，也不怪我了。哎呀，那行吧。您作为本店的第一个客人，那我就讨个好彩头，10万块钱，我把它收了吧。行。哎呦，老板，你给我个高价，我家还有一对铜马，回头我还卖给您啊。支付宝到账10万元。那老板，我先走了。慢走，欢迎下次再来。方明哥哥，这算不算是天上掉下来的大馅饼啊？我们的好日子现在才刚刚开始。哎呀，开业当天我的身价就翻了1倍，接下来我要一步步赚钱，让珍宝阁成为鉴宝界最强。方明哥哥，这里比咱们店热闹多了。别忘了，咱们也是一步步从小店走起来的。今天来这儿碰碰运气，看能不能多囤点货。小伙子，瞧瞧这个楼去，明清年间的铜镜盒子，市值约只卖5万元。 300。这价杀的也太狠了吧！行吧，算你运气好，300块钱卖给你了。青儿。这个吊坠好像有点特别啊。汉代青白玉，伏羲龙纹，断代稀有，市值约40万元。老板，你这吊坠怎么卖？100块钱。青儿，给钱。这下不发都不行了。老板，那些怎么卖啊？统统100一个。青儿，快。嘉靖青花珍品，市场价80万元。老板啊，这个破土罐子怎么卖？那个呀，对，那个几十年都没出手了，你要就2000拿走吧。秦儿，买那个。给。方明哥哥，我们今天挣了多少钱啊？估计保守300多万的货，成本还不到2万。哇，那我们发财啦！这才只是开始，有神眼在，我要把这整条古玩界翻个底朝天。唐代珍品，镶嵌南红宝与孔雀石，流传有序的孤品，市值远不止1000万。如果拍卖，肯定会惊动全国呀！方明哥哥，这瓶子，真的这么值钱吗？当然了，这可是前些年各大博物馆悬赏回收的遗世宝物之一，这怎么会？这枚葫芦瓶，你是怎么来的？我从路人手中收来的。另外，这件东西，我想托你们赵家代拍。好，分润你们抽10%。另外，我最近淘到不少珍品，也想一并委托到你们赵家一起拍卖。好，方明，你还真是每次都能让我刮目相看。现在登场的是本场重磅拍品，由珍宝阁方明所提供的金镶宝石葫芦瓶一个，起拍价1000万，1200万。
这个葫芦瓶真不简单啊！这是我见过保存最完好的唐代金器之一，我出1500万。好漂亮啊！这放在床头做装饰，一定心情愉悦。2000万，2700万。这瓶子我很喜欢，本小姐要定了，3600万。居然点了天灯，陈小姐出价3600万，并举了天灯，最后一次报价3600万，还有没有要加价的？成交。金线宝石葫芦瓶成交价3600万元整，打破赵家艺术会所今年私人拍品交易记录。这珍宝阁来头不小啊，出手便是镇场之宝，还有竞拍了好几件珍品，我之前咋没听过？听说老板之前是聚宝斋的赘婿，被赶出去之后自己新开的铺子。有意思，看来秦州的鉴宝界要不太平喽。哇，这好像咱们店开业3年爆火的样子了。我们珍宝阁的名号终于响了。走吧。那小子真有本事，我看是走了狗屎运了。这尊仿品是咱圈内老李出的手，外行人绝对看不出来。今天就拿它试试成色。久仰简罗王大名，今日特来讨教一二。这是我多年珍藏的战国晚期青铜鼎，诚心想找识货之人，不知方老板意下如何？器身造型精巧，倒也像那么回事。不过铜质杂而不均，铭文刀痕浮华，明显是人工氧化。这不是战国器，而是近10年来手工仿品。方老板说笑了，这是我拍场收的，怎可能是赝品？真品铜器密度大，足重沉实，你这一尊明显分量不足。而且漆服的鲁侯款，早就被定为明代访客常用的假名。你这鼎底座毛边都没打磨干净，处理的也太敷衍了。方老板果然有2把刷子，在下佩服。实不相瞒，方老板，我们几个老伙计只是想试探一下你的实力。既然方老板如此慧眼，那以后有什么宝贝可以直接来找我们。好，那我就多谢各位照顾我的生意了。好了，几位跟我一起里面请吧。不愧是我看中的人，稳准狠。不是我厉害，是他们的手法太粗糙了。过了今天这关，你的珍宝阁就算是彻底站稳脚跟了。不过听说你的老东家最近不太安分，需不需要我们赵家帮忙解决了？赵总有这份心，我就放心了。如果连他们都解决不了，我还有什么资格做你的合作伙伴呢？对了，你今天过来有什么事儿吗？你应该不是只看热闹这么简单吧？没错，我代表赵氏集团正式邀请你去公司签署合作合同。听说这位就是一夜之间在拍卖会上进账4000万的方先生。听说他的进货成本不到20万，却创造出了39倍的利润，不愧是神眼简罗王。现在连赵老爷子都站在他身后，这珍宝阁要火。老夫活了大半辈子，还从未见过像你这样眼力惊人、手段稳准的年轻人。这次签约不仅是一次合作，更是我们赵家的新机遇。从今天开始，珍宝阁将正式成为我赵氏文化产业板块的重要战略品牌。下面呢，由我和婉晴来说明这份合同的内容。第1条，赵氏集团将为珍宝阁提供高端藏品货源、渠道支持、资金保障及全平台品牌背书。第2条，珍宝阁由方明主理，拥有鉴定权、定价权以及修复指导权。第3条，赵氏集团设立文化拍卖与修复专项基金，方明可调配运营。我说过，我们赵家不会亏待真正的人才。我方明仅代表珍宝阁签署。好，这笔合作不仅是藏界大事，也可能引领秦州文化市场的新纪元。方明，你的世界正在真正开始绽放光芒。
当初你爸非要把那个废物找上门，你看看现在，他竟然成了赵家的座上宾。葫芦瓶，3600万成交，一夜之间就挣了我们家1年的营收。他之前果然没有好好办事儿。方明他之前明明很用心的，你们每次从账上偷钱拿去花，可他每年还能做到有盈余。如果他真有认真做事，一天赚3000万的本事，怎么会留到现在？我看啊，他早就有了反叛之心。行，他既然敢出头，我就要让他知道什么叫水能载舟，亦能覆舟。喂，哼，你们记住，是我代表我姐的亲属谅解了你们，才能让你们赔了点钱就出来。你们所有人欠我一条命。之前是我一时心急，搞错了方向，多亏小舅子宽宏大量。是啊，天傲，咱们可都是一起长大的，姐就知道你不会这么无情的。这方明啊，从我刘家走了之后，混的是风生水起，好似这秦州鉴宝界的天是他的一样，我们都被他摆过一道。你们难道不想报仇吗？只要你开口，我立刻找人爆料，说他店里卖假货。我还认识几个客户，私下放出风去，就说他收购的是盗墓贼的黑货，想搞臭他还不容易。我们还可以在网上炒几个假鉴定，调包的帖子，再搞一点水军，1传10，10传100。没错，记住3件事：第一，网络上带节奏，全平台散布珍宝阁等于假货窝点的谣言；第二，线下恶意压价，围堵藏家客户，抬高收购价格，扰乱收购市场；第三，我亲自出手，把他表妹挖过来，让他自断根基。来，方明，敢跟我作对，我要你死！你们这店最近风评不太好啊，这是卖的正品吗？您是看到网上那些了吧？这网上说的可吓人了，什么黑货窝、仿品吹成国宝，让我这买家怎么还敢出手？根本就是污蔑，方明哥哥才不会卖假货呢！你们如果不能自证清白的话，我以后啊是不会在你们这买东西了。我也是。方明哥哥，你说的网上的东西到底是什么呀？为什么他们都走了？是这些。果然都是炒作，一夜暴富太假了。不是赵家背书吗？这也能出事？我亲戚朋友也被骗了，珍宝阁收假货卖高价。真是太过分了！你们这群混蛋！舆论监控系统显示，珍宝阁的负面热度在48小时之内暴涨了300%，而且关键字全是负面，且疑似多个 IP 重复发帖。原来是水军，而且他们都是专业投放，目的很明确，为的就是搞臭你的品牌名誉，切断你上游供货以及下游销路。真是太过分了！我们好不容易打出去的名声，真是欺人太甚了。我们不能这么被动，得做点什么。先不急，我从来不信这些。他们既然想要玩舆论战，那我就亲自陪他们走一趟。你有计划了？第一步，查出幕后账号归属、溯源 IP；第二步，把之前每一件藏品、原始证据、鉴定视频、拍卖记录全都如数整档；第三步，我们亲自下场反炒一次，不仅要反击，而且还要打出名堂。对了，婉晴，你帮我跟院长说，文物修复我们已经准备好了，随时可以进行文物修复。好，那我们赵氏就负责前2步的公关媒体布局，你负责打出实力。这一次，我要让他们知道，诬陷我方明是要付出代价的。要想在这个圈子里站稳脚跟，靠的不是巧合和运气，而是底气。我靠的不只是赵家，更是我自己。准备好了吗，青儿？咱们这次不仅要修玉，还要修魂。
终于修复完了，比例、工艺、结构全部复原。青儿，烈梦，不累，我现在是你的说灵，我的能量大部分都是来自你。都是你，方明哥哥，你差点把自己榨干了。这一切都是值得的。神了，真的神了！竟有如此完美的修复度，根本看不出任何的损坏痕迹啊！如此精度的修复度，到底是哪位文物院士主导的？哎，并非院士，是我们青州的年轻朋友方明。各位领导好，我是珍宝阁的老板方明。于院长，请即刻将完整报告与详细数据即刻上交。此修复将列为国家重点修复示范案例。明白。方明先生，我们院正式备案您为文物技术特邀协修顾问。我愿意。哎呀，小伙子，你真是我这老头的福星啊！那这里是200万的修复酬金，另外我还为你准备了一份我的私人藏品清单，你挑一样，我送你做谢礼。于院长，您太客气了。哎，咱们交个朋友，以后无论是文物修复还是市场合作，你但凡开口，我必全力支持。啊，年轻人，是你让我看到这个行业的未来呀！他们说每一件文物都有它的命运，而我就是那个让它重获新生的人。此前大家所关注的白玉转心佛修复一事，如今已落下帷幕，修复人正是珍宝阁主理人方明先生。白玉转心佛修复过程全程录像，已上传至博物院官网，数据详实，大家可随意查看。关于部分人故意抹黑珍宝阁售卖仿品的谣言，我们已将材料移交秦州公安网检部门。方明大师艺术超群，将白玉佛像修复得完美无瑕。金嵌宝石葫芦瓶经3方专家组鉴定，确系唐朝珍品，交易过程合法合规。针对近期部分网民的售假、欺诈等造谣重伤行为，已提交律师函。方明，发布会我都看了，你竟然真的修成了。修复是修复好了，但是差点把命搭进去。但是你也把珍宝阁这块牌子推上了古玩界的天花板啊！方明，珍宝阁要火了，你知道吗？这次负面舆论再也无法拦住你的脚步了。来人！我们的水军呢？怎么全被压下去了？刘少，自从发布会结束后，咱们的热帖全被封了，几位写手的账号也被封禁了。网站那边还在查 IP。姓方的，别得意的太早，老子让你死的方法有10000种。滚！是。方明，其实我第一次见你，我就觉得你不是池中之物。你那时候还觉得我一脸穷酸样呢，因为我买不起你的文物，而不相信我。我那是嘴毒，又不是心毒。而且，我现在很庆幸，你不是刘家的人了，而是我亲手扶起来的方明。你对我，也不只是扶持，我对你，也不只是。方明哥哥，婉清姐姐，你们俩是不是要官宣了？你这丫头，怎么偷听我们说话呀？那有什么关系？我可是坚定的民情党，你们两个不在一起，天理难容。方明，3年了，你终要发光了。要是我能早一点发现你的闪光点，我们也不会形同陌路。
方明现在名声大起，他手上的那批藏品价值连城。若是你们能恢复夫妻关系的话，爸，要是你还拿我当女儿的话，就不要再拿我的婚姻当工具。这一次是我错过了他，但是我在意的现在是他的人，不是他的价值。父亲，是孩儿对不住您呐。您老人家临终前明明嘱托了，让我留住方明。可我的一双儿女没有一个争气的。方明，你现在身边那么多人，我也不知道我还有没有资格再靠近你。小妹妹，干得不错嘛，跟着方明一个捡漏王，也能熬出头了。有事请讲，没事儿少在这阴阳怪气的。还是说，你想尝尝姑奶奶的铁拳啊？听说古玩修复你也有参与，你应该不只是方明的表妹这么简单吧？难道他知道了我的身份吗？要不要替方明哥哥杀了他？我给你开3倍工资，配房配车，我再给你配个私人助理，怎么样？夸我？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咱们走着瞧，你跟着的这个废物赘婿，早晚得翻车。秦大师，你想让我对上那个神眼捡漏王，他可不是小人物呀！赢过顾大师，还得到了博物院的认可，所以我们只能请您出山了。秦大师，我要他身败名裂。你出山，我出赌本，4000万，谁赢谁输全程直播，让整个古玩圈看看，他到底有没有真本事。也好，现在网上都说方明才是真正的神眼，那就让我这个老家伙看看，这后生到底是否名副其实。刘氏送来的挑战书，署名钱静远，号称天眼，内容简单明了，4000万赌局对赌，谁能从石头里面捡出最值钱的宝？知道，我已经接了。方明哥哥，你太鲁莽了！你怎么可以一声不吭就接了赌约？那可是钱太白。我当然知道，所以我才更不能退，不然他们也会造势，说我胆小，装神弄鬼。可这是4000万，你怎么能拿自己和珍宝阁的名誉去冒这个险啊？我当然知道，所以我才不能退。对了，婉清，你知道这个钱太白到底是什么人吗？他真有传说中那么神？绝对不只是传说。钱静远，外号钱太白，10年前他靠一双眼逃进了3省的古玩圈，他曾一眼识破了国外回流的伪品，并且干垮过3家老字号。你要是和他对上，怕是凶多吉少。哦，他看几眼就能识破真假，而我只需要一眼。你这算是自信，还是狂妄呢？这一战，是我把珍宝阁送上古玩圈顶流的机会。我支持方明哥哥。谁说我们会输？神眼比天眼厉害100倍。行吧，既然你都豁出去了，那我也没有理由退。这一局，我陪你。有你们在，我怎么可能会输？这一次，我要世间再无聚宝斋。听说这场比赛是新晋神眼对赌天眼，好刺激啊！哎呀，婉晴啊，
真是女大18变呐，都认不出来了。来凑热闹啊！啊，方明是我朋友，这场比赛我自然要看。上京赵氏集团的总裁赵婉晴，他怎么会和废物方明站在一起？这次比赛的规则啊很简单，一人啊挑2块石料，以解出宝物的价值，定胜负。可以。那谁来当裁判啊？裁判呢？这次我请的是秦州的博物院院长于松岩。大家掌声。于老，好巧啊！几位裁判必秉公断事，不徇私情。方明，你这次的对手可是天眼钱太白，不容小觑啊！不如服个软好了。你的才华我们都已经知道了。方明是有才华的，但太白可是鉴宝界排名前3的人物，如此才俊，我可不希望毁于一场比赛了。院长放心，我既然来了，便无所畏惧。摄像机都架好了，等你出手的样子回播，你可别赖呀！方明哥哥一定会赢。方明，加油！谁输谁赢，还不一定。好，那里面请。双方机准备就绪，下面我宣布。等一下，这些石料都是你们自己准备的，我们怎么知道你们有没有作弊啊？绝没动过手脚，都是新出土的。放心吧，有太白的许，我还是放心的。他不屑于做这些事。比赛开始。方明，刚刚不是很神气吗？动啊！方明哥哥在认真挑选，你们别太得意。挑得越久，输得越惨。慢工出细活，着什么急啊？刘家女婿要出洋相了，还以为有多厉害，捡漏王原来是吹出来的。方明，我给了你1个小时时间来挑，你就挑了这2个货色，全场价值最高的你没看上。哼，我选这个。就这一个，你确定？我只需要它。装什么大尾巴狼？就凭这么一块小破石头，你还想赢？我相信它的价值能胜过全场。他说什么？这一个能赢钱大师2个吗？年轻人，初生牛犊不怕虎，不知道天高地厚。老夫行走江湖多年，也不敢说以1件赢别人2件。小友，小心搬起石头，哎呦，砸着你的脚。好，那钱大师，不妨我们赌一把。赌什么？很简单，要是你赢了，我便赔付你2件石器的钱；要是我赢了，你只需要赔付我这1个就够了。年轻人够狂啊！我成名多年，从来还没有怕过人。宋元兄，这是我的，请品鉴。这是件玉石，品质晶莹剔透，定价50万。而这件是一个铜鼎，造型古朴，纹理清晰，估值130万，总价值180万。哈哈哈！不愧是太白兄，好眼力啊！方明，这钱大师找出的2件物品也是价值极高，你真的有把握赢？来人，解石！就你这个破石像，还不如狗头金呢！赶紧认输吧，摄像机都准备好了，就等着你爬呢。你真不考虑再挑1件？不用，我有它就够了。你确定只凭这尊石像？它表面粗糙，没有丝毫光泽，连材质也难分辨。于院长，光看外表可不是一个鉴宝人该做的。快看，那是什么光？
啊，这是传说中的时钟金！我去，真是个宝贝，这都成镇馆之宝了。方明真是神了！此将为汉代金嵌佛面，工艺罕见，保守市场不低于3000万呢。这不可能，那就是个小破石头。钱太白，这一局是我赢了吧？你赢了，胜负一分，方明胜。我早就说了，方明哥哥天下第一。好，钱大师，既然我赢了，那我的钱……方明，你敢收这钱？这钱是我靠赌局赢来的，凭什么不敢收？太白兄，愿赌服输才是真君子。更何况3000万对于你钱家又算得了什么？给。方明，你得罪了钱家，一定会倒大霉的。4000万对你们刘家可不是小数目，你赶紧回去筹钱吧。对了，咱们可是签了对赌合同的，到时候我来找你要。明天我会亲自找人拿给你。今天真是走运，光靠赌石我就赚了将近1个亿。可是方明哥哥，那个石头不是李老板的吗？怎么变成你的了？那是赌石的规则，刘天傲把这些石头直接包场给租出去了，开出啥归买方所有。这一局是对赌石圈最大的反击。于院长，你这么一直盯着我，是不是发现我变帅了？哈哈哈哈！你这眼力啊，甚至让我怀疑是不是天神附体，简直不像人呢。你的目标应该不只是赢下这场对局这么简单吧？我要让珍宝阁成为鉴宝界最强。今晚拍卖品共计27件，现在拍卖开始。小芳，今晚若开出高价，珍宝阁在业界的地位就彻底坐稳了。接下来是今晚最受瞩目的拍品——金嵌石钟金像，编号24号，由珍宝阁提供，经秦州博物院专家联合鉴定，起拍价1000万。这金色脉络居然是真的，居然真是活金嵌石，好多年没有见过了。这品相，这工艺，是宝贝啊！1000万、1500万、2000万、3000万，还有没有更高的？3200万，3200万，还有没有更高的？3200万一次，3200万2次，3200万3次，成交。好。方明哥哥太厉害了，这下大家都知道我们珍宝阁最牛了。今晚过后，你将不再是刘家赘婿，而是秦州神眼。这才只是刚刚开始，以后的路还很长。兆民古艺联盟将整合赵氏资源以及珍宝阁优势，打造首个线上加线下古董交易平台，以珍宝阁作为线下旗舰，平台辐射全国藏品圈层，计划3年内布局10城，打造文化 IP 闭环。小芳，这是赵氏集团对珍宝阁的战略注资协议，初期10个亿，后续增资会根据市场评估进行。你是这个平台最核心的眼睛，我们希望你担任联盟首席合伙人，全权主理藏品筛选和鉴定把控。我没你们想的那么神，但是我会竭尽全力。方明哥哥，我们是不是要开新公司了？这听起来也太酷了，名字好听，设计理念一些，但是你会不会太累了？压力是有的，但是我喜欢这个过程，亲手把一件件有历史、有灵魂的东西送到真正珍惜它的人手里。这是你的战场，你不该只在幕后。从今天起，珍宝阁将不只是你的平台，
更是整个中高端藏品圈的新坐标。而我，也将与你一起将公司领到新的方向。好，让我们一起扛下这面旗。咱们都被骗了，这瓶子是假的！方明，你个骗子，出来！你才是骗子！方明，一个数典忘祖的废物，他的店里能有什么好东西？出来，出来！这就是你们的反击手段吗？你们这么着急，是要把刘家最后这点颜面给撕掉吗？所有藏品均有备案可查，现场录像显示，这些赝品均不出自本店，而是被带入的。老板，这些仿品出自刘家旗下的私人作坊，我曾经收到过样品。好，立刻将这些证据提交给古玩商会听证会。一直为难方明，我要他们刘家自此从秦州除名。是。这些货全是仿品，走刘家的单子。刘天傲老板说没事的，压价就行。刘天傲，对于这些指控，你还有什么要说的？污蔑，全都是污蔑，都是他方明污蔑我的。刘家涉嫌系统性制造仿品，恶意操控市场价格，严重扰乱行业秩序，性质恶劣，证据确凿，永久踢出秦州商会。赵明联盟，硬刚行业毒瘤，打假第一人，方明牛。好好的聚宝寨，全让这刘家废物折腾废了。哼！别配了！方先生，请问这是否意味着刘家将被古玩行业彻底封杀？他们不是被我封杀了，而是被这个时代。我们不只是卖古董，我们将重构整个价值链，从源头修复到设计衍生，再到高端服务，线上线下打通，服务延展产生闭环。这些要是全都能实现的话，那珍宝阁将成为全秦州首个古玩生态平台。我负责文创，设计小青瓶、书灵摆件，还有仙气笔筒。好，半年内，我将整合8大核心资源，布局5区古玩商圈，珍宝阁品牌估值会翻10倍，古玩从此不再只是收藏，它将成为全球文化财富的新引擎。我要让天下宝物都能各归其主，也要让每个懂得的人都能富得光明磊落。你不再只是一个鉴宝师，方明，无论你的前路是什么，我都会陪你一起走下去的。现在刘家联合宋家、钱家，在我们资金少的时候合伙做空我们公司。总裁，我问你该怎么办？当初若不是你投资珍宝阁，我们赵家怎么可能陷入现金流危机？赵家不是你和一个赘婿的私人公司，你不能再独断专行。我承认风险的存在，但你们今天所说的每一句话，都是在落井下石。风险？这已经不是风险了，这是生死存亡。婉晴是我的人，你们集团我也互定了。就是方明哥哥和婉清姐都没有慌，你们狗叫什么？哎，赵氏出问题不是管理，是资金。我愿意出资金稳局，只要你们愿意相信我一次。你凭什么？拿上来。就凭我这张卡里面躺着冰冷的100亿。什么？100亿？从今天起，赵氏所有商业债务转由我方融资平台兜底，赵婉晴继续执掌赵氏，而我将会以赵民联盟首席身份正式加入董事会。方明，无论风雨多大，我的伞都撑给你。这都是你干的好事！短短3个月，公司股价跌停，被告侵权，资金断裂，现在连房子都要抵押。天傲也不是故意的，他只是想打压方明。谁知道？我早就说了，他在珍宝阁不可能长久。要是当时我能把他击垮，你是砸场子砸成自己破产吧？要不是你整天搞那些小动作，我们刘家怎么可能被整个古玩圈联合封杀？你还敢提方明？要是当年我没被你们母子蛊惑，把他气走，现在早就是我们刘家的顶梁柱了。可现在呢？
赵家、于院长、博物馆，乃至整个秦州商圈，看看谁还理咱刘家。完了，真的完了。方明，你怎么这么快就有了别的女人？你也一样，早干嘛去了？等他崛起了，才哭着后悔。现在人家是要风得风，要雨得雨，现在咱刘家连上门的资格都没有。是我错了，是我不懂得珍惜。哎，老天哪！你要是给我一个机会也好啊！欢迎远道而来的客人。梅次赵，我听说秦州出了位能看透历史的鉴宝师，今日特来拜访。这边请。我们是世界最大古董连锁集团豪利文集团，这次来是诚意收购珍宝阁，愿意出资500亿元收购全部股份，并邀请方先生担任亚洲首席鉴定师。500亿元现金，还有全球展会与销售平台，的确很诱人呀。方明，他不会答应吧？谢谢你们的好意，但是珍宝阁不会出售。我打造它，并不是为了让它成为谁的附庸，而是为了重塑华夏古玉的话语权。你的雄心壮志令人钦佩，至少方先生，我们应该保持合作窗口，我们愿意参与你的计划。当然，我非常欢迎任何基于平等与尊重的交流，但主导权必须掌握在我们自己手里。不卑不亢，个性自主，这才是他。婉清姐姐今晚要哭成小花猫了。婉清，从你陪我一起白手起家，到一起扛过赵氏风雨，从你帮我到亲密无间，一直有几个字我从来没有说过，但一直藏在心里。赵婉清，你愿意嫁给我吗？愿意嫁给我这个曾被人低看的赘婿？你愿意当珍宝阁里最闪耀的星星吗？我愿意。好，说得好啊！好，好，这个，这个。这对年轻人比很多人更懂得珍惜啊！这才是我赵家真正的传承啊！方明哥哥，婉清姐姐，你们要永远在一起。听说开盘前大机构临时加仓，只要真破千亿，我就……恭喜珍宝阁集团成功挂牌港股，开盘即大涨23%，成功突破1000亿大关。老公，你做到。我们的路还很长，才刚开始。老夫在古玩界几十年啊，从没想到在有生之年能看到一个年轻人把古玩行业做成资本市场的宠儿啊！方明，你不仅是我孙女的丈夫，更是华夏的荣耀啊！古玩界第一人，非我方明哥哥莫属。方总，作为华人首个将古玩行业上市的企业家，你有什么想对年轻人说的吗？古董不是旧物，而是沉睡的文明，是华夏血脉1000年的流动。我愿意用自己的方式，让世界重新见识到华夏文化的力量。方总，请问您还想对什么人说一些话吗？曾经的我，只是默默无名的小卒，家族传承断裂，寄人篱下。但是我有幸遇到了一个好机遇，最后成功的站在这里。当然，最重要的还是有你在我身边。